现在我们来看一片微星的一个微星的 B450迫击炮 Max， 这个主板客户说是内存单通道，刚才我估计又是难搞的一片呀。CPU 也是客户自己的 CPU 型号3800X。我先把这个 CPU 拿出来，我靠！什么鬼啊 ？CPU 怎么拔不出来啊？靠的只有一种情况，就是它 CPU 针脚肯定是毁坏了，拔不出来。我操！肯定针脚损坏了，它针脚完针了，它硬插又插回去了。好，出来了。靠，果然是针脚弯了。哎，就说这个不简单呀。针脚弯的跟狗啃的，这样看可以看出来啊，针脚弯了好多，好像还断了一根，这个地方难搞呀。这个位置断一根针啊，这个地方断了一根，然后边缘也很好多的弯针啊，这样看可以看出来这个针好弯了好多。所以说它针脚损坏之后，它就硬往里面插。因为这个 CPU 针脚容易损坏了，针脚损坏之后就不要再往主板上装了。它这样你看的话，它这个主板100%是做的100%是坏的，这样拍不出来啊。我们不用管了，直接给它把它脑盖子给它拆下来，看它的贴领盖，看一下，把这个上面上盖给它拆掉。这个上盖不好拆啊，一般的话，我们需要拆的话，需要有一个工具拆。如果你没有什么工具的话，你一拆就坏了，一拆100%会断的。所以说，非专业人员禁止操作。好，这一完整拆开了，这个盖子完整拆开了，果然是的，可以看到插的稀巴烂。可以看到这个座子就是这样的，乖，跟狗啃的一样。这座子肯定也要换了，不换也没有用了。这个座子以前是应该看着目测的话，它这个换了应该不长。这个座子换了应该时间不长，然后又挂逼了，这个还得要换，还重新换。这都不行了，这针脚发黑的都是针损坏了，所以它这个主板加这个 U 都要一起都要修啊。这个 U 针脚弯针加断针，不修肯定是不行啊。哎，没得整了，话不多说，开干吧，先把它这个主板座子给它干好。先干座子，开干。好了，花点时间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座子给它干好了。这个座子完美啊，干的。然后现在完美了。这个 M4 的座子，然后焊接的话良率很高的，几乎都可以100%啊。目前这个 M4 的座子焊接的成功率是最高的，它比较容易焊。成功率也高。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个座的盖子给它盖上去，这个原装的全新的这个盖子。好，盖上去之后，然后它这个 CPU 我们也是一样的哈，针脚也是给它搞好了，断针弯针我们全部给它搞好了。如果这种针脚弯针的你没有给它矫正，你再往上插，肯定这个座子还得要坏啊。你看它的这个标准就是说，我们这样轻松的放进去，它可以自动的归位，这个说明它这个针脚，这个 CPU 针脚是没问题的啊。如果说它的针脚有弯针，你往这个上面放，它不会进去的嘛，你要使劲按，它才能进去。
像这种的话，针脚它非常的轻松，一装它自动下去了，说明这个针脚是没有完针的，针脚都完针都给它矫正了。这样的话，说明就可以往上装了。装上去之后，我们就直接测，因为它这个原来的话是可以开机的，只能单通道。我们这个座子还有它这个 CPU 的那个针脚，我们都给它修复了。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它肯定是可以正常开机的。我们现在就是直接双通道开，比较有自信啊。如果它 CPU 没有问题的话，这肯定会正常开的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直接开，看能不能开起来啊？有希望啊！刚才它跑过去了，它又重启一下。第一次开机它会重启一次，是正常的。看到那个码，哎，好，开了，已经跑到位阶了，完美啊！开了，完美，开机正常啊！一次性给它搞定啊，座子给它搞好了，然后它的那个 CPU 的针脚断针、弯针我们给它修复了，这样的话就 OK 了，完美搞定。可以看到它这个它的 CPU 型号是3800X，主板型号 B450 Max。好了，它这个主板和 CPU 我们就给它完美修复啊。主板，然后座子给它直接更换了个座子。CPU 的话，针脚断针、弯针的我们给它矫正了，断针给它补了2根。现在的话就完美给它搞好了，它这回去就可以装上，直接正常使用了。好，完美修复。